昨天的这个股市市值一下蒸发了一兆，这个很多人觉得啊，国家队有应该有这个出来护盘什么的，国家基金的什么要启动，哎，这个都是后话。最重要，大家看到联电啊，这个台积电好，它的 ADR 啊，今天早上又持续走跌，好，很多人就觉得哇，这个电子盘不行，昨天连成交量连50%都不到，好，所以在这里面啊，这个大杀大砍。台股电子股多杀多在惨，那但是是不是真的就所谓的不行了？昨天杀出了5900亿，哇，这个历史上第二大成交量，哇，又收黑 K 啊，这个情况不得了。好，很多市场上谣言一堆。好，真为我觉得大家冷静一点哈，市场的常态心头两好点哈。很多的情况，今天我们就看我们国内目前疫情的控制，我相信我们控制得了第一段。接下来我们相信我们有这个能力，政府有这个实力，可以把疫情掌控在他们的一个一定能够负责的范围之内。那我觉得今天台北股市我们且看且战且走。那昨天市值蒸发一兆，其实当然啦哈，因为我们高档震荡不可能完全没有一个警惕的心，不能够没有松散的心，但昨天的确是一个很好的警示点。什么呢？我们不要以为很多的事情啊，那个跟我们遥远，好，不会有什么样的很大的影响哦。不要以为疫情远在天边，好啊，我觉得大家一定要随时随地好有最重要的警醒。这是我昨天从我们台北股市暴跌344点，那可能因为疫情的这个短暂的一些啊，没有在我们预料范围之内，好，这部分好，这产生一个警讯。我个人认为，这反而。有些时候是我们所有投资人共同的功课，很好的一个学习。早盘的话，联发科的跌幅也是比较重的，所以刚刚江江老师为什么才特别点出联发科要止跌，台股的大盘甚至是整个电子族群 IC 设计才有一个止跌的一个讯号。今天联发科早上的跌幅呢是将近5%，等于是又快要半根的一个跌停板了，这边提供给观众朋友们看参考。但是呢，刚刚小B有特别点名到的面板，我想现在手上如果有面板持股的观众朋友们，他之前的确是强势，是多头指标。但是呢，外资为什么对于面板的整个后市是有点打上一个问号？到底隐忧在哪里？这个讯息出来哦，其实再加上昨天我们可以看到，不论是外资也好，投信也好，都有陆陆续续调节面板的一个持股，所以今天的话，面板双虎加上一只猫，也就是友达、群创、财经，财经的跌幅还是比较重的，有超过6.6%。那友达、群创在盘中的时候也有加重了它的跌势哦，目前是跌幅有3%到5%之间，都是跌破了30块钱的这个关卡。所以老师，相关的面板股啊，有没有建议现阶段是不是不太能说？赶快进场去抢反弹，也就是要稍微让它盘一段时间，才能看得出接下来的一个走势跟端倪呢。好的，我想我待会会讲要讲的这个面板股群创财经，其实哈，就法人的角度，他们有把这个航运股哈，其实有把它结合在一起。我待会跟各位做个说明，就是外资法人的整个法人的结构，它的逻辑何在哈。好，我们来看这个群创友达。以群创友达以目前的预估的 EPS 啊，其实它是就法人而言，它是一个大天期、长天期的所谓大型的景气循环股。就是说，当然我们目前掌握的讯息是说，因为目前供给面是无法短期在短期之间就能够马上提供供给，所以目前它的报价、它第二季还有下半年的看法展望其实都还不错。那问题出在哪里呢？是昨天的外资那个报告具有杀伤力，就是说。以今年友达的 EPS 来看的话，股价是有EPS 大概有6块钱左右。那昨天被打到跌停板，它的评价只给它到35块钱左右，变成说它给友达群创这种的本益比呢，只有5倍到6倍左右。那甚至它昨天打停令之后，甚至本益比似乎低到了5倍以下。这个造成不只是友达跟群创的问题啊，为什么呢？说他已经给他一个天花板了，他只给到5到6倍的本益比，变成说他目前未来即使目前 EPS 真的还不错，展望也没有不如市场的预期，
可是就变成一个，因为它是一个大型的紧急循环股的关系，变成卡住一个什么区间的箱型震荡。有人认为在五月份的话，是不是空头来袭了呢？我想一两天观察的指标都不足以定调说台股要从多头转为空头，这是大家要留意的。只是说在于五月份第一个交易日，你看大跌了超过300点之上，今天的早盘又是一个比较震荡的格局，在这样的时间点，大家真的是要谨慎的去操作相关的一些个股。我们可以看到有很多原本是多头股的，包含刚刚江江老师有特别点名到的面板以及航运，今天早盘的状况并没有说想象中来的好，而特别是在于面板的部分其实跌幅比较深的。再帮广大的一个面板族群的观众朋友们问个问题，也就是很简单，我们来请江江老师讲解一下面板现在空手有的投资人，假设真的有获利赚钱了，是不是应该在这一波先出脱部分的持股呢？那如果是空手投资人想说，哇，我好不容易等到面板跌下来，我现在进场接会不会容易接到菜刀？好 ，OK， 好，我想这个问题就非常非常的这个贴切哈。好，通常以我们看一个股价啊，它长期的趋势。以目前今年在电子股里面哈，这个友达群创算是少数哈，那个非常气势之强劲。那强劲的原因当然是因为它的基本面的这个成长哈，这个大转机哈。以目前据我还是以老话一句说，用月线当作它的多空的分界点。那目前友达的月线是在26.1，股价目前报价在26.2。我认为强短的这边可以稍微低接一些些，为什么？月线在多强势的多头股往上攻击的同时，它拉回来，你看到我的附图 MAC 的双线没有做跌破，柱状体也没有形成翻黑的这个态势呢、啊、所以目前它是这个多头是还是呈现多头的气势、嗯、那第一通常第一次打到月线，强势股第一次打到月线，我认为都有一个蛮好的强短的反弹的时机。嗯，那重点是什么？你强短反弹之后，假设说它明后天反弹了，啊，毕竟五日均线、十均线，你可能要先走一趟。为什么？因为它最佳的时机点已经过了。什么意思呢？对，好，它整个突破前波平台的攻击点的位置是在3月中旬的18块钱、19块钱。平台突破，我一直非常强调这个平台，就像这个刚刚说的联发科的平台一样。一个中继整理的平台能够做突破，那是什么意思？一个中段筹码经过换手，好，一个中段长时期的筹码换手之后，一个攻坚的这个位置，那是最好的切入点。其实这个逻辑呢，跟我刚刚讲的台积电，我一直在等什么？我不愿意，我就说我不太愿意现在去卡位去买台积电，为什么？因为什么时候会涨？我要报多久才会涨？不是很清楚。可是它如果哪一天突破620块，那个均线被突破，那个反压被突破的时候，那股价就有一发不可收拾的气势。我是认为这个股票哈、拼气势啊，拼刚突破转强那个刹那的气势，我认为会比较好一些。友达目前只适合能够强短的2月线以下。OK， 真的是强短，也就是逢拉回到月线可能稍微布局一点点，但是可能碰触回到五日线或者十日线的时候就要先卖出了，因为它上档的这个也就是它的高峰以短线来讲有点先过去了，所以目前要操作面板的话也只能强短再说了。只是呢，我们今天要看到相关的一个原物料以及钢铁的一个族群哦，传产族群可以看到，中钢、中鸿原本在早盘的时候是上涨的，但是呢，现在也是红翻黑。其实今天有很多的一些指标的强势个股呢，都是比较走弱的。那包含像是指标的中钢、中鸿早盘都有跌幅来到3%到4%。那特别在于有一档，我记得前几天也有特别帮大家报，叶星的话。早上的跌幅甚至有一度打入到了跌停板，那像是东河钢铁的部分跌幅也有来到3.7%哦。所以针对钢铁族群，钢铁人是不是近期来说表现真的是比较弱势一点点，或者是现在手上有的人，老师有没有什么样的建议呢？好的哈，我想看这个钢铁股里面还是会有分哦，分更细一点的这个的产业啊。其实今天钢铁跟部分的航运股弱势，就是我刚跟各位特别特别强调的，整个人气的指标，你看之前那个我们刚刚讲的讨论的友达跟群创，
动辄六七十万方的成交量，对，好，这是台北股市成交动能之所在哈。当外资给他设一个障碍，本益比的障碍之后，变成说他限制了其他景气循环股的往上冲的那一种能量啊，所以造成今天钢铁股有些呈现一个拉回啊。我认为钢铁股里面景气最好的是受惠这个是美国大基础建设的指标股，是我跟各位提的这个大成钢。那其实除了大成钢之外，那个8415的大国钢哈，它也是受惠股哈啊。不过指标股量比较大的还是在大成钢哈，我跟各位提一下这个大成钢。好，大成钢一样哈，我们看底下的指标 MACD 呢，目前仍然是双线在往上，所以它是一个长期的多头气势没有问题。柱状体仍是红色的哈，所以也是多头没有问题哈，还没有进入整理。那股价稍微跌破五日均线、十均线目前是稍微转弱，但是它的月线在 43.67 哈，目前大成钢报价今天是稍微目前跌了3%到4%。来到 46.8 哈，目前看起来也离月线还有一段距离哈，它还是整个钢铁股的观察的重心之一哈。虽然它今天是稍微开高走低下跌的这个情形，但是整个架构，我认为长线基本面因为美国的大基础建设呢，这个不是两个月的利多啊，它是两三年的利多啊啊，所以对这种长期受惠股而言呢，你可以采用一个方式，就是说。它股价冲高离月线比较远的时候，有时候大家网络上最近常流行常讲嘛，老人与狗的故事有没有？好，当狗冲太远了，离身边太远了，股价离月线太远的时候，你可以稍微短卖一些些。可是当股价经过修正正乖离的走势，逼近月线的时候，你就可以把它来做低接。我认为大成钢是我今年非常看好的一个受惠于美国大基础建设的指标股之一。如果是针对比较低基期的纺织个股来说，老师这边有推荐的吗？或者是认为这个族群真的是有机会在比较震荡的时局当中先布局的吗？好的哈，这个我们看这一波涨价的时程架构哈，从早期的航运钢铁到这个电线电缆哈，到上个礼拜有到二线的塑化。然后本周是看到纺织股哈，所以其实就我的观察点而言，都是轮动轮涨的态势啊。也就是说，对大盘昨天有破月线啊，电子有破月线，那 OTC 也破月线。那大盘昨天为什么没有破，今天才稍微跌破呢？就是因为传产在撑啊，传产在撑的情况之下啊，今天是目前看起来哈，最强势的就是在纺织的族群。可是就纺织的 K 线图而言哈，比方说你看今天仍在涨停的1414的东河，我认为今天去，因为整个传产也稍微弱一些些，二线塑化稍微弱一些些，钢铁股也稍微弱一些些，然后才去追这个强势的这个纺织股，我认为时间有稍微慢了一点点哈，有稍微慢了一点点，所以我认为稍微控制一下情绪的，因为如果对，因为如果那个面板没有起来哈，对，然后钢铁股回落了之后没有起来，然后甚至今天稍微有比较稍微转弱的哈啊，这个航运股的部分没有起来，你反而去追今天才轮到它的这个纺织，那风险性可能要稍微考量一下，稍微忍耐一下吧。